你看看这个猫又来了啊 ！No No， 家里 No， 你太不像话了，四处的侵略霸占，看把这个鸟宝宝是不是？哎呦天，放躺耍赖了呢！不许再做坏事了，好不好 ？No No， 打死你！你看它蹭来蹭去，它往那个小鸟身边在蹭，打死你！家里 No good No。你看看小鸟宝宝害怕吓得快一边去，滚开！滚开！耍赖呢！可怜的鸟宝宝，去！家里 ，Go！ 你越来越不像话了。昨天抓了一只松鼠，而且给咬死了，它还掉到车库里去了。你看今天又来抓一个鸟宝宝，我怎么该给它放回去呢？你投降了，俯首称臣了，亮个肚皮。我该怎么办呢？如何处置这只宝宝呢？你妈妈会来把你接走吗？哇，这张嘴呀，要吃屎了！你饿了吗？哦，家里 no good。他还在盯着这只小鸟，我不会让他再伤害它了。No。不许做坏事 ，No。我不会让你再伤害它了。今天早晨这一幕太惊险了，我在给花浇水，给菜浇水，突然发现几只鸟在追着，看小猫在狼狈的逃窜着，然后扔下了一团东西，原来是这只小鸟宝宝。你太不像话了，家里，再做坏事就不要你了。No， 让他走吧。哎呀，他能走，能走，快点走吧！你离我这 No， 看见没有？这就是鸟爸爸和鸟妈妈，他们在守护着小鸟，在喳喳的叫着，看见没？哎呀，大自然真的是很残酷，也是一对父母在保护他们的孩子。他们和人类是一样的，飞来飞去的。看看这一家人，更焦急的鸟爸爸和鸟妈妈在不停的叫呢。
小鸟还在跳。鸟爸爸和鸟妈妈在商量如何救助他们的宝宝。还有一只很小的鸟，可能是它的兄弟姐妹吧，过来在看它。飞走了。为了不惊扰到他们，我只能远远地看着。我不知道应该怎么帮助他们。